知道吗？这是一款公众号批量下载注册，它可以下载公众号的文章、图片、音频、视频以及评论，通通一次搞定。操作完全没有门槛，不需要注册签证，也不需要安装复杂的证书。相关的软件已经给大家打包好，放入网盘。有需要的朋友，评论区3年后私信我，系统自动掉落。软件下载解压好以后，使用.exe 的文件即可以运行。打开软件使用非常简单，首先复制我们需要下载的公众号的相关的链接地址，复制到文章链接输入框里。我们可以换行批量的进行多个文章的下载。复制完地址以后，点击获取公众号 ID， 软件已经成功的获取到了公众号的 ID 地址。我们复制对应的地址，发送到我们的微信文件传输助手里面，直接在微信助手里面打开对应的链接，等待软件回复获取密钥成功，我们就可以下载对应的公众号里面的文字、图片以及视频、音频。同时，它还支持导出 Word 以及 PDF、MD 以及网页格式，是否勾选下载评论、下载评论回复以及封面、音频、视频等功能。我们直接点击文章下载，相关的资源会保存在软件的使用文件夹下面的下载目录，这里面包含了我们的 Word 文档以及对应的封面。如果我们的公众号包含了视频、音频等其他素材，也可以一并下载下来。这是我们已经成功下载好的 Word 文档，我们可以直接修改里面的文字、图片以及相关的信息，作为我们后期素材使用。软件同时支持批量的下载，我们只需要获取了公众号的链接，换行保存，就可以进行批量的下载。工具是开源免费使用的，支持批量的操作，效率直接翻倍，对内容搬运、自媒体整理、收藏文章资料等都特别的友好。相关的软件也就给大家演示完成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请记得点赞、关注、收藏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